冤，天以不见为缘，地以不逆为缘，人以心腹为缘。人要顺应天意，定要逆天改命。缘缘学会为你解开缘机。喂，大家好，咁又嚟到呢一集嘅缘学会啦。咁啊，终于咧，我哋嚟到呢一个环节，就系话，其实有时拜神装香会唔会系唔系好 work 咧？又或者点解唔 work 咧？其实今集我哋会讲一讲关于某一部分嘅经文，其实佢背后有冇一个历史意义喺度啦？同埋，其实如果啊，一个人有冇一个起心动念去求诸天神佛去庇佑，甚至乎一个人嘅成愿力系点样得嚟咧？我哋都会倾一倾嘅。咁就下个礼拜同样时间，我哋亦都会再见啦。但系好大机会咧，下个礼拜我哋要预录咗先嘅，因为嚟紧咧，未来呢几日我就会去泰国行一转嘅。咁啊，希望可以得到呢、一个唔同嘅高僧嘅启发、启蒙，同埋带住我去修行。观世音菩萨嘅大悲咒咧，我谂好多人都听过。咁但系究竟点样念咧，就未必有人知道，因为佢发嗰啲音咧就好死难读嘅。咁如果你用国语读咧就好少少，其实本身佢系梵语嚟嘅，所以梵语有啲音咧再转去中文咧，中间有少少棘棘地嘅。咁不过唔紧要，我哋如果得闲播嚟听咧都 OK。咁其实呢个咒点解咁特别，有咩咁强大嘅地方咧？据说呢个咒如果你念佢，一般嘅财富、健康、名气、功名咧，都系好小儿科嘅啫。其实甚至乎可以话了决生死嘅，所以最关键嘅就系呢个大悲咒系咪咁神奇，系咪真系咁有用呢？我哋不妨睇一睇佢嘅缘由。佢嘅缘由系非常之特别嘅。其实有一次就系咧，观世音菩萨对佛祖释迦牟尼所讲咧，就系话回忆过去无量世啊，有一个佛咧，佢个名叫做千光王正往如来。咁佢就可怜我同一切众生啊。亦都话广大圆满嘅大悲咒咧，亦都系话用一个金色嘅手臂同我进行一个护法开光，亦都进行一个全寿心咒，就系普遍为未来嘅一切众生咧作一个大嘅功德。由呢度开始咧，我听到呢一个密咒之后咧，我就发一个心愿：如果第时我做任何嘢可以成愿众生嘅话，就请我嘅身体咧具呢个千手千眼。发咗呢个愿之后咧，呢、一个千手千眼亦都可以咧发挥到佢嘅功效，十方诸佛咧都可以发出光明，照亮我嘅身体，亦都可以照亮呢个无边嘅世界。从此之后，就喺呢个无量诸佛同埋喺个无量法会里边咧，次次都听到呢个大悲咒。亲自加持呢个咒咧，亦都有一个好大嘅动念。由呢一度就开始一个微妙嘅功德状态。而我持诵呢个大悲咒咧，冇一日荒废过，冇一日忘记过。所以我成日喺佛前咧就开始持诵呢个咒。其实大家都知道大悲咒历史悠久噶啦。咁啊，观世音菩萨咧喺无量世之前听到呢一个咒咧，就发愿要帮人，所以就用呢一个咒作为一个通道，去将佢嘅善心可以利益众生。去到近代为止，我哋听过啲乜嘢呢？其实喺另一个年代，有一个佛教嘅学者咧，就叫南怀瑾老先生。咁佢系一个好著名嘅修行人。咁佢喺90岁左右嘅时候咧，就透露过一次，佢曾经经历过咧，见到呢一个嘅诸佛菩萨嘅证明啊，亦都可以话系见证咗佛法嘅存在。但系其实大悲咒本身系好少人去特登讲嘅，净系知道佢非常之灵验。佢究竟有啲乜嘢功德咧，都唔系好知道。其实大悲咒嘅功德非常之广泛，如果话系佢专系医疗疾病咧，都系其中嘅一点滴。其实更深，其实更加深嘅层次咧，就系话佢可以消业障啦、增福慧啦，甚至乎除灾厄。咁所以如果多啲念咧，或者多啲听咧，都系好嘅。咁修持嗰方面，其实多数咧。一般人聽到都是為自己去受，如果是可以成一個善心去解脫一切眾生的苦難，反而那個的反應會更加好。即是說我做這件事不是為自己，是為我身邊的人，或者為我不識的人，佛陀知道就更加會令到這個咒語非常有廣大的功效。但其實聽到你這裡在現代社會來說又未必那麼多這些人，所以他去到第12項和第9項也都有講過一件事，就是說你意欲所求皆可滿足，這個就是第12項。第9項就是知具財食啊，常得滿足，即係話揾食嘅嘢，或者係真係
屋企嘅米缸咧都常得到富足啦，即系话你生活上咧唔会话挨苦咁解。所以有啲人亦都讲过话大悲咒咧系令到一个人生活富裕或者系令佢致富嘅一个功德捷径咁解。但系一样嘢，如果真系相信大悲咒嘅影响力咧，你要发一个心愿，就系话呢一个善心咧，除咗为自己之外，亦都为我唔识嘅人，希望佢哋可以解除呢个痛苦啦。如果发到呢个愿咧，就非常之容易有一个成果啦。南怀瑾老先生曾经在峨眉山上面见证过一次大悲咒的显灵，但其实这件事之前呢，在几千年前呢，就曾经在佛经里面流传过一个在法会里面突然间无端端有一个很强劲的光呢，是照亮了这个十方佛国或者整个娑婆世界，全部都变成金黄色。那假设这个是传说的话，在近代，譬如说近这一百年的历史里面，有没有人真的见历过呢？也都有的，就是南怀瑾先生。他当时就说他去了这个峨眉山那里闭关修行，闭关前面有一个仪式，因为峨眉山上面的庙有一个护法神，护法神是一条黑蛇这样的法相，所以你就要给一些施食，就是说供奉他，可能要上香念经或者是摆一些东西在这里，即在精神上代表，我们都有向这个护法神下一个敬礼，希望他可以庇佑一班在这里修法的人。有一晚是一个很漆黑的晚上，南怀瑾和一班老和尚大概十个人左右来到这个山王庙，在地下审了一点米施食给护法神。审完米之后，他突然间心存一个很激动的念头，就双手在地上拍一拍。其实南怀瑾本身是一个很有创意，又或者是一个很不怕做一些奇怪的事情的人，所以他就在这个时候就向佛菩萨发愿，就说我打算在这里闭关三年，希望诸佛菩萨可以给一个证明我，如果得到，等我知道这个佛法是真的，其实就不会这样讲大话。所以这道光呢就不是他作出来，而且身边的皇上个个都看到，所以呢就个个对着他行一个敬礼，就说今次真的是菩萨显灵了。样听到你这里，不如我们又去回整个大悲咒的读法是怎样读呢？其实呢就非常之困难的，但是不怕有心人，世上无难事。不妨我们听一听国语版会怎样念先。大家都听到了，其实呢那个音呢个频率呢它是有个节奏的，咁呢个节奏系偏向快少少嘅，你首先要对呢一个读法咧非常之即系好熟、好了解咧，先有机会系掌握到。咁啊，不妨又听翻广东话版会系点样咯？广东话版咧，我相信应该系易好多嘅，又听一听啦。摩希摩希利陀印，拘卢拘卢揭蒙，道卢道卢佛遮耶帝，摩诃佛遮耶帝。陀啦陀啦，地利尼，湿佛啦耶，遮啦遮啦，摩摩佛摩啦。大家听到啦，佢遮噜遮噜就变咗遮啦遮啦啦，咁所以广东话有佢可爱嘅地方。咁死啦，原来咁难读嘅，咁点样起心立愿，又或者如果我想改变我而家嘅现况，我应该点样做咧？其实仲有另一个方法嘅，就系去化嗰个大悲咒嗰、那个嗰、那个经文。所以呢有時我們是在這個佛日，又或者在、那個、一些特別的日子，譬如說可能觀音誕，或者可能是天赦日，我們就會特登去燒這個大悲咒呢，就有它的功效在這裡。其實有時如果我們不夠時間去念，或者我們在一個、環境所限，不可以很充分地念出來，如果你起心立願去拜神拜佛，而且加上去化這個大悲咒，可能你成願力就更加容易。當然成願力也都是很靠這個、天時地利、天時地利就是說剛好在那個時候遇到這個人，而這個人肯幫你，整件事就圓滿了。所以很多時候 我們是去拜神念經上香，但可能他不是立即見效，但去到某一個時候，那個 timing 一到呢，所有東西都齊了，那就可以解決到那個問題。那所以其實去到最後、以一個佛教徒的角度，如果你去求一些事可不可以成呢，首先自己必須要起心立願，還有這件事不是去害人，那就會容易一點去成功。
咁希望我哋下个礼拜再见啦。咁我就即将会再去呢一个泰国去修行噶啦。咁到时带一啲新嘅资讯俾各位。咁希望各位继续支持圆圆学会啦。四面神喺东南亚嚟讲咧，系一个非常之有地位嘅一个神明。因为每一个人想求任何事，都会向四面神去禀告嘅。今日想同大家讲一讲，关于喺佐敦里面咧，其实都有一个地方可以拜四面神嘅。其实究竟四面神系等于边四面呢？第一面正面就是等于事业，如果你想事业顺利，就请你在第一面那里向他许下一个愿望。第二面就是这个财富或者是正财偏财，如果你想财运顺利，请你在第二面那里诚心在那里求你想求的事，那你的正财、横财、偏财都会顺利。第三面就是姻缘桃花，如果你在第三面那里诚心上香的话，四面神就会安排一个好的际遇，来一个好的桃花，等你可以有一个圆满的姻缘。第四面就是健康或者人丁，如果你自己有些不舒服，或者你家人不舒服，甚至乎你想为你家人去许下一个心愿，或者代他们上香，都可以在第四面这里诚心上香。四面神本身坐落于佐敦，但在当时这个情况因为太重缺了，我们就未有一个好的佛塔去供奉四面神。咁经过我哋计划啦，同埋长途跋涉喺泰国请一啲朋友过嚟帮手之后咧，得出而家呢一个面貌。而家呢一个面貌咧，其实系合乎翻四面神本身佢嘅特质，即系话佢掌管人间嘅荣华富贵。既然讲得上荣华富贵，所以嗰个佛塔咧必然要系金光闪闪或者系金碧辉煌。所以大家会见到在香港或者是世界各地，尤其是在东南亚、在泰国，四面神的佛塔或者它坐落的位置必然是金光闪闪，其实是象征着它所掌管的尘世间荣华富贵。如果大家有这方面的追求，记得诚心去求拜四面神。佛灯来讲，其实是源于古代佛灯不灭。乜嘢叫佛灯不灭呢？就是等于佛像或者佛坛或者神台的光亮咧，系永久不变，象征住佛祖或者其他神明对于我哋嘅眷顾咧，系永不熄灭嘅意思。咁啊，现代嚟讲，因为基于安全理由啦，就通通改为电灯啦。所以佛灯咧系等于一个佛教徒或者一个信士佢所求嘅信息咧，藉住呢一盏灯咧可以品上上天嘅，去燃亮翻我哋心中嘅一个自性灯，令到我哋嘅路途、我哋嘅运势、我哋人生嘅道路咧可以行得更加之顺利嘅。